那所以接下来我会大概就讲说，我大概会怎么样跟李民们去宣导这件事情。其实，在强调跟就是说我怎么样去行销，怎么样去推广这个观念。好，那我可能会就直接像跟李民讲话的方式来切入，那就是其实很多的在健康服务中心啊、卫生所等等的，都还是有那种所谓的卫教的课程。我想在座大家搞不好有很关心健康都听过。那其实他们专注的点大概都是什么东西？想大家都听过很多，糖尿病跟糖尿病的缩写，高血压，然后林林总总的什么骨头痛啊、下背痛啊、痛风啊、胆固醇高啊等等的那些东西，其实它不外乎这个问题都是在关心到一堂课就是关心一个病。那其实这种以病来认识健康的方式，这个是当然大家都说，其实这个是不好的嘛，最好我们还是要关心健康。那所以我再回头换来的是，面对我们老龄化的社会，其实我们要讲的所有的问题，都是要关心的，就是怎么老这件事情。到底要怎么老才可以老得好、老得快乐、老得开心、老得舒服？这个反而是接下来我们年轻一代的医生，还有在诊所医生最需要面对的事情。那我认为接下来要怎么老呢？我觉得大家可以分成3个方面来讲。第一个呢，就是我们要有一个家庭医师来处理我们所有的病。例如说，可能大家有经验，可能有的时候我们其实在胃肠科看的医生开的药，跟心脏科开的药，它会有冲突。例如老师就知道，我们可能胃溃疡的要吃的那颗药物，可能心脏科在吃的药就要停下来。那到底我要听谁的？心脏科说要吃，然后胃肠科说要不吃，到底要听谁的？没有一个负责的人在照顾我们的健康。另外一个是预防的观念，不管是病，我们在生病之前，生病当然要吃药，可是我们要怎么样预防这个病的观念，这个其实也是大部分的医生没有办法讲得很全面。所以我想要怎么老，可能第一个条件是说，我们就是要有全人化的照顾，也就是目前于医师在做的家庭医师，我觉得这个是很蛮重要的事情。那当然这个是大家都比较知道的观念嘛，接下来就是我们生活家在做的事情喽。第二个是说，那我们照顾好了我们自己的身体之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要想的是要怎么老，才可以老得漂亮，才可以老得好。我讲几个例子，例如说，之前公司有过一个报道，叫普利赫探员，他有去看那边瑞典的老人家怎么样生活。他们老人家生活方式很特别哦，他们是让老人家去带活动，他们强调不是说我们要预防跌倒，所以要把老人家关在家里面，不对，要多运动，甚至他们有来台南成大办过一场演讲，就教老人家跳、翻滚，甚至前空翻等等的很多动作。真的，前滚翻啊，对不起，前滚翻那些动作，就是他们把老人家当成是要多动才会健康，而不是说啊，你骨头在生疼，没使，等下不小心行来滑倒，哎歹，爱滑翻针，不对，他们的想法不是这样。另外一个是他们会有老人家特别的运动，例如说水上也好，例如说特别的健身器材，请健身教练也好，他们其实针对这个部分有发展了很多的东西。这其实是瑞典的例子。那另外一个举我们比较近的例子，除了芝山之外，我认识有一个阿联的老师，他们那边就是很重视要推广的是那边的太极拳。他们太极拳推广到什么程度呢？那个全国太极拳学会啊，颁发一个匾额，叫做他们是太极之乡，因为发展非常非常多的，非常的普及。然后另外一个是，他们甚至在其中选一批人出来，然后加以训练，然后在2009年的世界大学运动会，高雄那一场，然后去参加表演。所以说，其实老人家怎么老的问题，其实我们除了不要生病之外，还有很多很多的东西可以做。它包含文化的方面、历史的方面，我们要上课，然后要充实人际关系等等的。这个其实是我觉得老人家的第二个怎么老化最重要的关键，怎么老。但第三个呢，刚刚讲的东西其实都还蛮个人，就是我们要充实自己等等的。那其实很多东西是有关系到环境，关系到社会的。这个东西我觉得可能就会比较激进一点，就是关系到社会的东西，例如说，今天我们家旁边要盖一个工厂，那身为一个医师，我们需要表态吗？这个问题，有的人认为不用，不过新港的陈景煌医师认为
我们应该要站出来，身为一个社区的健康守护者，我们应该要跟他说，不行，你要先符合我们的规范，证明他对健康没有影响，我才觉得你可以干。所以要激进一点的话，医师是需要站出来说，我需要来监督你这件事情的，这是一个。然后另外一个呢，我有一个学姐，她大概在我这个年纪的时候就做过一个很有趣的实验。她那个时候也是在嘉义，他们去发现说，到底社区里面有没有什么样的问题是会让这个社区民众健康受到影响？不是医疗哦，他就去看那个地方，就发现为什么这边小孩子意外事故死亡的机会这么的高，跟其他地方比起来就是不一样。去看一看才发现说，其实在上学的时候，小孩子都没有戴安全帽，然后出了车祸，很容易就有重伤的问题，甚至失去生命。所以他在嘉义县推一个非常非常可爱的口号，叫做安全帽也要上学。就是跟老人家、跟那些小孩子、跟家长说，我们要重视小孩子戴安全帽这件事情哦。那至少我们要让他在学校里面有一个位置，然后跟他说，不只是小孩子要背书包，对，然后就有一个安全帽的小格子，专属给他。这个计划后来推广到整个嘉义县都在推行，不只是在嘉义县新港。所有学校。对，所有的学校变成是一个嘉义县政府的政策。所以其实我大概就是很快的讲，我们关乎到一个人的健康，其实我觉得有很多方面。我们之前的狭隘部分就在这边，可能我们可以再扩大一点点，讲到预防。然后可能目前我们芝山生活家在做的事情就要更大喽，就要包含到这个，甚至我们包含到这个部分。我想这个东西才会关乎到我们一个人怎么样可以在面对老化这件事情过得好、过得优质，很重要的3个面向。可是怎么做到呢？当然绝对不是只有医生的责任。我要强调的是合作，每一个人都对自己的健康有一部分应该负责的部分。那要怎么做？就像于医师刚刚所讲的，我们由自己出发，去推广，去发现我们自己需要什么东西，然后我们自杀生活家，我们于医师当成是一个咨询者的角色，我们来提供他。你自己有一个想法之后，